我的苦比不上你的病。你的梦幻旅游地点是哪里？城塞屹立不摇，那这就更哎。我的苦比不上你的病。你赢得了无尽的苦痛。看起来好好吃。多回忆啊。
猛和黄宝三猴，麻烦大了。该点什么菜好？想起那个声音了吧？你的梦幻旅游地点是哪里？城塞屹立不摇，不能再跳快一点吗？我只能跳这么快了。
功了。不能再叫快点了。Thank you.
受苦吧。